不管咳嗽多难搞，他丢锅里一蒸，快速止咳。咳嗽是一种呈突然爆发性的呼吸运动，极有助于呼吸道内的分泌物的清除。因此，咳嗽的本质是一种保护性反射，但是正常人一般是很少咳嗽的，同时咳嗽也有其不利的一面，例如可以引起呼吸道内的感染扩散加重，或诱发呼吸道出血，诱发自发性气胸，影响患者及他人休息工作等。下面就为大家推荐几招有效缓解咳嗽的症状，赶紧学起来吧。冰糖川贝里，方药里1个冰糖，2到3粒川贝母，5到6粒用法滴，靠柄部横断切开，挖去中间核后放入冰糖、川贝要敲碎成末，把梨对拼好放入碗里，上锅蒸30分钟左右即可，分2次服用，此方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紫苏杏仁汤方药，紫苏、杏仁、生姜、红糖各1/0克，用法：紫苏与杏仁捣成泥，生姜切片共煎取汁，去渣，放入红糖，再烧煮片刻，令其融化，每日分2到3次饮用，分析。紫苏辛温归肺，脾经具有解表、散寒、理气、和营的功效，适用于感冒、风寒、恶寒发热、咳嗽、气喘、胸腹胀满等病症。紫苏以食用嫩叶为主，可生食或做汤。紫苏不仅可食叶，其种子也因含有高蛋白、谷维素、维生素 E、维生素 B、亚麻酸、亚油酸、油酸、甾醇、磷脂等成分而可食用，且对咳逆、痰喘、气滞、便秘等有治疗作用，功效发汗、解表、理气、宽中、解郁、泻毒，用于风寒感冒、头痛、咳嗽、胸腹胀满。本方散风寒止咳嗽，对外感风寒引起的咳嗽有效。红糖姜枣汤方药，红糖30克，鲜姜1/5克，红枣30克，用法：锅中加3碗水，加入红糖、鲜姜、红枣，煎至过半炖服，服后出微汗即可痊愈。功效适用于祛风散寒、治伤风咳嗽等。蛤蚧蜂蜜脂方药，蛤蚧树脂蜂蜜30克，鲜萝卜适量，用法：蛤蚧贝、干莲末，每次取蛤蚧粉6克，用蜂蜜、萝卜煎水冲服。分析：蛤蚧咸平，有小毒人肺、肾经。蛤蚧参合尾的纯提物均可加降豚鼠白细胞的运动力，肺和支气管吞噬细胞，对细菌的吞噬功能和腹腔吞噬细胞的吞噬功能。